来自贵州本地歌舞团和杂技团的几十位表演者在现场带来原生态的艺术表演，包括侗族大歌、苗族歌舞等共13个节目。亲情中华多彩贵州艺术团团长常海表示，希望通过由主办方筹委会精心挑选的文艺节目，让更多本地民众领略到中华文化的博大精深，让多彩的贵州文化走出国门。这次我们是以贵州本土少数民族苗族侗族的节目为主，这次演出节目呢有很多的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的歌曲啊、舞蹈啊、器乐演奏啊，特别是被列入世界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侗族大歌。贵州同乡会会长及加拿大华人社团联席会秘书长王化介绍，贵州作为一个多民族省份，拥有丰富多彩的文化，未来应该举办更多场相关文化交流活动，在加拿大民众中逐渐形成一个贵州文化品牌，更好地宣传贵州的传统文化和理念。我们希望把我们那个贵州省的中国非常具有特色的一个民族文化向我们加拿大的观众进行一些介绍。此次亲情中华多彩贵州北美文化周活动，除了在美国洛杉矶和加拿大温哥华举办文艺演出，还参加加拿大国庆日演出和游行活动，并在洛杉矶与温哥华分别召开贵州文化交流及招商引资洽谈会，旨在更好促进贵州与这些地区的友好往来，推动双方在文化、教育、经贸、科技等方面开展交流合作。凤凰卫视李元波温哥华报道。